为何我们要起这么早呀？昨夜少主公顶着月光溜到半宿，我一直跟在身边不能睡，太困了。这不是少主公第一次亲小女娘吗？兴奋，你将来也一样。我为了偷懒睡懒觉，我可以一辈子不亲小女娘。你当真有些许特别。少主公，太子殿下率豫昌郡主来探望少主公。 他来我们府上做什么？我与他不熟的。他不是经常来吗？全都城的人都知道他爱慕少主公啊。别怕，我来了。少主公，咱们还是赶紧回别院吧。你的伤不能再耽搁了。 你的伤是何人为你包扎的？啊，程四娘子包的。程四娘子。这小女娘好生厉害，是程四娘子为你包扎的。是啊。为何我们要起这么早呀？昨夜少主公顶着月光溜到半宿，我一直跟在身边不能睡，太困了。这不是少主公第一次亲小女娘吗？兴奋。 你将来也一样。我为了偷懒睡懒觉，我可以一辈子不亲小女娘。将来咱们都得早起。啊？为什么？因为有人放心不下他家心腹啊。救命！这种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 谁？少主公，我来看你来了。我可算是混进后宫了，你不知道有多惊险。我好不容易混进后宫，差点被宫中的侍卫发现，一刀要我去做宦官了。做宦官也是有容貌标准的，你这等姿色，就算是宫了，也未必做得成宦官。好了，回去吧。 是谁在敲打我窗？快，把门关上。子少，子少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要起来，别拉着伤口。我给你带了我的被子。 刚才在火盆旁边烤了许久，里面些许还是热乎的，暖和吗？暖和。军中的生活比这还冷呢，哪怕是冬日，除了滴水成冰时，少主公永远都是薄被冷床度日。长秋宫是不允许外男留宿的，快回去吧。少主公。 我是冒着被攻的风险才。把门关上。